好，你们来到了这个杰瑞瓦酒馆，你们看到这个小男孩，他穿着一件明显不合身的蓝色旧海军大衣，他是一个半身人。我叫齐奥，你们是冒险者对吧？你也想当冒险者吗？我是伟大的冒险家，只是现任酒馆擦拭员。我们要去搭船，最快的船是2天后，而且你们有钱吗？一个人要50金币，我50，所以你们缺钱对吧？过来过来。去哪？然后他就把你拉到悬赏板前面，然后他就指向了一个极度危险航海家的陵墓。你看到上面的报酬是250金，那里充满了无尽的风暴与诅咒机关，而在深处沉睡着指引命运的神器紫色罗盘，征求勇者前往回收。你要跟我一起去吗？可以吗？可以啊。太棒了！他老爸就明天一早。然后他就往后走，然后我就看向他爸说：“我们等等就出发。”那你们就往矿坑的方向前进。还没进入的时候，一股刺鼻的海水腐臭味就扑鼻而来。你们在洞口旁边看到了一个单手扶着船长帽的一个半身人，抬头看向你们。你们想要自己跑来冒险？哼！钱不多，故事多。我们是一群对现实失望，所以坐在桌边图点温暖的普通人。欢迎来到骰子浣熊，我是罗马长老，我是乐乐，我是绿，我是卓恩，我是拉菲亚。我是洛阳，还是没有习惯这件事情。好，让我们一起进入《龙与地下城：暗潮怀野的世界》吧。欢迎来到骰子浣熊。没事，这我自己的。判断。你好。老板，这个鼠肉你要不要？对小有什么意见吗，各位？哦，应该也觉得我在说实话。这时候你们就看到这个戴着船长帽的半身人就靠在洞窟的旁边，缓缓的抬起头。你们想要自己冒险是吧？齐奥，你怎么会来？我一直都偷偷的在关注你们，结果没想到你们就想要自己先过来了，还不找我。不是啦，就是。但是大气如我是不会跟你们计较的。我要就是尝试骗他，就没有，我知道你偷偷跑过来，你爸叫我把你抓回去。好，帮我甩个7满。11，你当我是小朋友啊？你不是吗？你老爸有同意吗？像我这个年纪的人，不需要老爸同意，我也可以自己去。这到底在笑什么啦？很可爱啊！我就是看到可爱的动物受不了没？他是人，人也是动物。哇，真的。当初是我邀请你们来这个任务的，结果试下来的不是刘若吗？这个等等，齐奥，你先等一下。刘若这时候就在旁边默默的往后退了一步，不讲话。这个时候来一把大家聚拢，偷偷的想要讲小会议小组会议。各位，我半身人很少露出那种眼神，你们知道吗？但是一旦露出了这种眼神，他肯定要得到他想要的东西。如果我们不要让他跟的话，最好确定他真的不会跟着我们。你们不会想跟一个半身人小男孩玩捉迷藏的，万一他偷偷跟着我们，然后跑到了什么危险的地方，那可就糟了。我们也不是不能用绳子把他绑住，然后丢去他爸那边啊。这样会不会有点粗鲁啊？是一种方法。我们这样讨论，他听不到吗？我当然听得到。但是我们要带着这个人，说实话，什么叫做这个人？我是齐奥，你爸爸这样真的会生气吧？干我什么事？我们出发吧，洞穴就在那里。我们可能没办法时时刻刻都保护你哦。我才不需要你们的保护呢。我在看，我看他手上拿的那个长长的东西，不就是个像样的武器，他才需要我的保护。你太小看刘若，刘若很厉害的。那刘若说几句话吧。我跟你讲，拉菲亚，我有一天真的会把你杀掉。好过分哦！这个时候我，有像吗？跟你嘞，跟你嘞。刘若这时候就说，我们悬赏单也是不小心被我撕下来的，所以我们现在
好像也不得不进去了吧？可是我们不一定要带这个家伙进去啊，他听得到。我就是要讲给他听。就算我们不带他，他一定也会偷偷跟着我们的，怎么办呢？药罐这时候你们还忘记药罐在旁边了，不然我看着他好了。真的吗？不然看起来他好像也没有想要走的意思啊。你们在这里，我就想说浪费时间。我发现药罐已经叫你们浪费时间很多次了。这个要处理，因为这个小朋友麻烦，对于女生来说。药罐，那我跟你一起看着他吧。其实洞口里面出啸出来的有一些风的声音，但是其实没有其他很明显的动静从里面发出来。雨辰就拿出就是包包里面的那个火柴，你们有可以照亮里面的东西吗？它里面看起来挺……干嘛要照亮？挺亮的啊。没事，我跟瑞斯都会有亮光术。哦，好吧，那记得药罐的屁股吗？现在我们多一个屁股喽。我看着齐耀，这样不错耶，至少他不见了，我们找得到他在哪里。可是这样，你就等于怪物也都看得到他。确实啦。有道理。雨辰就会走上前，就稍微走前一步，然后把他的帽子压下来，等一下跟好，不要乱走。我不能带路吗？你知道路吗？你进去过里面吗，齐耀？是没有了，但是你们也没有啊。他说的有道理，各位。你不要那么容易被说服好不好啊？但是我们的经验比你还多，你应该在后面。你怎么知道我的经验有多少呢？我要讲一句我这辈子大概不太想讲的话，我们吃过的米比你吃的盐还多，小子。米是什么？齐奥，还是我会害怕，你牵着我走好了。我也有点害怕。看来这位小姐还是比较有眼光的。那你保护我吧。好吧，那我就保护你。然后他就牵着你的手。你好会哄小孩哦。交给你了。那就由我打头阵吧。那我就走向前之后，把我的盾牌跟刺剑抽出来。好的，让你的勇气指引我们吧，大贱人。然后把推他的剑使用亮光术，光剑至圣斩。雨辰就会可能会把里面的刀拿出来，然后稍微就是跟在雷思阳后面。那我要跟齐奥讲悄悄话，但是我真的我会害怕，所以你要保护我，要站我旁边站贴很紧哦，可以吗？没问题，不可以离开我旁边哦。你这时候感受到，其实他的手也有点在抖。我会保护你，我一定会保护你。好可爱哦。路易就在周围观察一下，看一下有什么动物或生态的足迹，推测里面可能会有什么。你帮我甩一个观察。16。进入矿坑之后呢，原本光线快速的消失，但是再来一把雷斯里昂的剑点亮了之后，你们发现这里比较不像是地底洞窟，这里的空气潮湿又黏腻，木板发出了嘎吱声，让你们仿佛像是站在一艘船只的船腹中。路易，你看到呢，在这个前方的矿道有崩塌的痕迹，形成了一个黑暗的断层。你有黑暗视觉对不对？你看到了这个黑暗断层距离蛮宽的，然后往下陷深不见底，然后你也仔细听，你听到了在那个断层的下方有传来湍急的水流声，所以没有看到任何动物足迹之类的。因为目前是木板，所以比较不会有足迹啊。我想要警戒一下周围有没有类似于不死生物。不死生物？你要用什么能力？没有，就只是看有没有人靠近。哦，打起了提灯。那观察吧。16，目前没有，但是比较明显的声音就是前方下面的水流跟对面有锁链跟这个原木就捆着锁链，但是都已经摇摇欲坠的这个亮亮亮的声音。路易观察完之后就起身，那就跟你们讲一下，里面的地形有可能有点复杂，有点脆弱，你们等一下小心一下，可能会有一些坑洞之类的。没问题。知道了。你们继续往前走之后，你们所有人都因为光亮术，所以看得非常的清楚，就是有一个很巨大的壕沟。再往前一点，你们有看到有一个很摇晃的原木在断层的中间，太远了，你们真的要过去，你们可能要踩着原木过去，但是它摇摇晃晃的。看起来有点危险呢。它这边的就是墙壁也都是木板，不是岩壁嘛？直接跳到对面的话是不可能，
一定要跳到那个原木上再跳过去。你看起来很会生存。活得挺不错的。我的意思，我的意思是野外的那种。我想问一下，那个原木的直径多大？差不多就是你现在手臂的那样，这样那么小？一只脚踩了上去，另外一只脚再蹬过去的大小。如果用绳子钉在墙壁上，掉下去的时候我们拉了上来。那先试试看吗？刘若这时候看向你说：“你说他很会生存，那我呢？你怎么了？哦，然后我脑袋里面的画面是他到螃蟹下面，然后他就低下头，没事，算了。丢丢看啊，我力气也不大，说实话。15减1 14，算是勉勉强强的丢到了对面，然后算是勉勉强强的勾住了，有点不稳，但是勉勉强强的勾住了。哦，挺厉害的嘛。毕竟是我嘛。这边有地方可以绑吗？我们这一侧。那雨辰就会再扫一下包包，这个应该可以吧？岩钉吗？对，你就看到有一根很长的钉子敲下去。刘若就看到你哪来的东西啊？船上有啊，你想要？没关系，没关系，不用，谢谢。牛肉今天是怪怪的。有若觉得心情不好啊。我记得你好像蛮轻盈的，那时候看你上螃蟹那边，你要先试试看吗？可以啊，舒展一下，看起来下去来不及了。下去雷斯良又二次拜拜了，雨落树，我不会，而且这次拜拜连实体都看不到哦。就是安全配套措施，可能用我的攀爬工具挂在这个绳子上面，然后我再用跳过去。就算我失败，我还是挂在绳子上这样。好啊，可以啊。助跑，然后冲过去，跳。上啊，雷斯里哦。来吧，你要给我一个激励吗？哦，上啊。运动或特技，我得到了激励，我现在感觉我特别的会跳狗屁。甩了个4，我想要使用有激励。6哇哦，15对。那雷斯里昂这时候又非常轻盈的又咻咻咻，接着跳到对面去了，踏踏。我先把爪钩这个地方找个地方固定起来。我好像也有岩钉，我套着那个套鞋，探索者套装。能定在比较高的地方吗？就是我们这样可以滑过去。我这边高，你们就过不来了。我们类似的物理不太好。我垫后吧。齐奥要不要先？怎么样，小冒险家？跨出冒险的第一步吧。雷斯里昂，你要接好哦。好，我会拿出盾牌。你现在要回头还来得及哦。这个原木的距离齐奥腿太短了。那我也腿太短了是吗？他直接扣着晃过去就好了，他可以接。所以你们要我整个人这样斜着这样滑过去吗？对啊，可以吗，小冒险家？你可以。准备了。哦 ，Natural 20。齐奥就超帅的直接滑过去，然后踏踏。哇，太酷了吧，齐奥！哇哦，你还真的有2把刷子。你刚刚说什么呢？好了，另眼相看了，把它解掉。下一个，过来吧，超级简单的各位。哇嘞，齐奥这样子，那如果我没过去的话，换我吧。拜。然后你准备滑过去的时候，你以为你比齐奥高一点，所以你的脚想要踩在原木上面，所以你就重心往原木上面蹬了过去。结果你发现你的脚完全够不到，然后你整个人就天旋地转的滑到旁边的那个岩石上，然后2只手抓住了那个旁边的岩壁，齐奥就赶紧跑过去搀扶你，这样狼狈的爬上去。我抓他的后面。谢谢。灰头土脸的，前面都脏脏的。好了，各位过来吧，肯定不会比我更狼狈了。不要帮我们插旗。要不要先过去？我可以用跳的。哦，对哈。而且我还有一招哦。什么？然后他就走到旁边。然后他就直接用他的蹼，然后用爬墙壁爬过去。路易这时候在旁边做笔记。妖怪，你会这招啊？可是我这招没办法帮你们，所以你们还是得自己想办法。刚刚应该请你先到这边固定住的。哦，对不起，我刚刚太认真在听你们讨论了。没事。刘若这时候就非常没有自信的，我来吧。好，加油。可以啦。19。哇！帅一下了，要来帅。好期待哦。刘若这个时候就系着滑绳，然后滑过去的时候又蹬了一下原木，然后非常轻盈的又跳过去，然后就，哇，超帅的刘若。没，下一个。今天刘若怎么了？对啊，我觉得他怎么今天一整天今天现在话好少。可能累了。我接药罐回来就怪怪的。他是不是被操控？
去死吧！不是，你们现在每个人都精神很累，除了雷斯利昂跟路易。我跳咯，可以啦。 8。瑞斯在滑过去的时候，然后那个他的头发被缠到，然后他就卡在了绳索的中间。然后你现在脚刚好站在原木上面，然后你现在正在差点骂脏话。这样垫着，然后一只脚。等一下，我解一下头发。哇，你还好吗？瑞斯，哎，很痛。可以。因为那个速度已经不见了，所以你现在不知道怎么从中间带到对面去。你有办法吗？药官能不能用舌头把它粘过来？你不是可以变动物，可以变猴子之类的吗？等我一下好吧，我先把这个解开，可以吗？毕竟是女生，所以就顺一顺，然后顺开来了。所以我现在应该要怎么过去？我可以直接跳的吧？我都在中间了。你可以试试看。好，我要跳了。我就跟来吧。我们来接。然后起药，药怪，手太短。 19，好险！之前体育课都有及格，立定跳远，立定跳远就跳过去了。好厉害哦，瑞斯，像一只小鹿呢。哦，好，尴尬个屁呀！不习惯被称赞呗。这个，雨辰，你要这样哦。他们在忙东忙西的时候，路易也在旁边忙东忙西。在干嘛？简单说是做记号，用月相台，因为它有一点微光在做记号，确定我们之后等一下怎么回来。哦，不会迷路哦。你不先过去吗？再等我一下，好啊，那我先过去啊。干巴的。 13。好，勉勉强强的过去，动作有点难看，这个双腿打开这样飞过去，然后过去之后是有一点狼狈，但是还是啪的。雨辰也像小鹿呢，像刚出生的小鹿。然后刚出生是会这样子没错。妈妈，这是夸奖，对吧？哦，好可爱。路易接住，那个放下了，不要再放了。那路易非常怕，等下如果掉下去，那知道下面有水声嘛，所以估计有水，所以他这次拿出了他的泳帽，水下呼吸嘛，就是以防万一。可以啦。16。奥运选手就这样子过来了。好懒得解释哦，你奥运选手就这样子过来。7号芊，好。然后这个时候他的手就没有像刚刚那么抖了，因为他开始有点自信了。那路易一样脱下他的泳帽，然后甩一下头。没有水。那个光亮说维持1个小时，所以我就直接设定，这大家都看得到这样。好，你们看到了接下来是一个垂直向上的通风井。原本的木梯已经腐烂脱落，只剩下一个30尺高、布满锋利岩石，像藤壶一样的陡峭岩壁。今天是体育课吗？是大地游戏哦。可爬。对，这个就像是要徒手爬上这个幽灵船最高处的瞭望台的感觉。岩壁呢，你们光用看的就看得出来非常的湿滑且锋利。对老练的水手来说或许还行，但是对于这个可能半身人这个奇奥或是莱伊来讲，可能就会有一些吃力。哇，奇奥呢，这个时候他就牵着瑞斯的手，然后面色发白的这样直直的往上看。我不可能，我知道了。你现在还是可以回家哦。有点难回去。这个岩壁是很宽还是很窄？然后大概多高？30尺高，没有到很宽，大概就2个人的宽。所以我们可以像变身国王那样，可以靠着背，然后我再度拿出了攀爬工具，真好用。也许你爬上去之后，再弄个绳子让我们爬上去。你可以每隔一段时间敲一下岩钉，方便我们后面的人爬。啊，会。你要考虑看看这2个，还是你们背着就好了？力气可能背它嘛，我背不动没那么大。没有吗？他力量很小。它现在其实是非常纤细的，虽然现在可能看不出来。他的8块腹肌是装饰用的，小姐们。7号几公斤？我44磅，还是我背你？你背得动我吗？还是我这里有麻绳，你们要不要绑一下？你抓紧我，然后再绑住在我腰上，这样好不好？神女王。不小心又拿出了绳子。好，我想背起哦。那我就轻，慢慢爬上去。帮我做运动。加油，雷斯里昂！给你一个1。因为它是垂直往上的，所以你们可能也没办法所有的人都在它下面这样看它，但是在
后面一点的人呢，就听到上面是对啊，不知道在干嘛的。打下降，上面有独立乐团，上面突然创了一个独立乐团，然后来一配合这个才哼个哟听哦， Leslie 爬不上去呀，对啊，小老鼠上灯台。雷斯里昂下不来哟。雨辰拍了拍赖伊的肩膀，你等一下真的会被他扁。总而言之，言而总之，雷斯利昂你就对，叮的爬了上去，然后固定好了。我长发儿把你的头发放下来。好，那因为这个就是直接固定好，而且上面有人在抓着，然后又有岩钉，所以你们每个人就轻轻松松的就爬上去了，这个不需要做鉴定。现在上来是谁啊？来，好，来一，你干嘛？哇，对不起嘛。来，要不要做个体质豁免，看你会不会岔流？路易要解尿了。你在上面了啦，不要那边太好了，我有勇敢，夹起来了。好，接着呢，把旗奥放下来。哦对，把桥放下来，爬上来之后，你们又继续往这个洞穴深处走。你们看到了一扇巨大的圆形铁门，很像一个船舵。哦，但是这个船舵铁门的门缝紧闭，只有周围有几条粗铁链连接到这个船舱内部。雷斯里昂这里有门呢，你最喜欢破门而入了吧？我才没有。这扇门你们从外观看就可以看得出来，它重达可能至少有吨。哇靠！然后连接着深处的这个液压系统，门上的转盘就是这个舵轮，看起来需要非常巨大的力量才有办法转动，仿佛你们就是要把这个巨轮转向的感觉，这个超大船转向的感觉。是气压家的大门吗？那这个就是看起来就是要所有的人一起往同一个方向转啊。今天是体育课吗？我们大家最高力量应该是10吧12。我11。刘若也11，我9，我8。哎，我力气比你大。哇，你力气好小哦。就是他的肌肉是装饰用的。路易嘞10啊，旗奥嘞？只要是10啊，那妖怪呢？要灌。你们刚刚在那边看的时候，他都直接。为什么不要拜托他就好了？对啊，一开始先上去就好。我忙什么？他们好逊哦。没有，他是讲浪费时间。教官是不是失宠啦？你现在喜欢旗号啊？对啊，已经3个小时没有人摸药罐了。我来，嘴巴张开。那随便啦。关！开玩笑，他没有张开，他没有。所以我们要一起转这个门吗？这个时候，我问齐耀说：“哎，齐耀，这里不是有陷阱吗？你说之前有人屁股上插了毛，到底是什么时候会遇到陷阱？你有打听到吗？”搞不好就在门后面。哇，那我们谨慎一点吧，慢慢转。好，大家开始吧。不要往左转还是往右转？先顺时针。 1、 3。有动一点点，再来。然后越锁越紧。再来。雷斯里昂叫的好难听哦。派一个代表帮我做一个有优势的力量。耶！哇哦， 12，好，再来一次。要演几次？再用力。然后砰，然后你们终于感觉到松开了一点点。雨辰跟雷斯里昂稍微门往前推了一下，然后这个时候又感受到门快要回来的时候，齐奥就从他的包包里面，齐奥有包包，齐奥就从他的包包里面拿出了一根骨头，然后就插住那个缝隙。快要合起来了，大家赶快过去。要灌 Go Go，要关键，太胖了。下一个。我先过去。应该这个时候大家应该就是会想要赶快迅速的过去吧。OK， 好，经历了类似就是像是风暴般的试炼之后，门后的门的合上，看它关上了。那我们从里面应该会比较好开吧？你们来到了最深处的岩洞，这时候你们发现这里异常的死寂，没有怪物，也没有生物，甚至没有任何武器或者是战斗的痕迹。好安静哦，这里。但是呢，在前方的中央有一个黑色的岩床，像是船长桌一样。你们就看到这个岩床上面呢，
孤零零的放着散发着微光的紫色罗盘。哎，好可疑啊！对啊，有够可疑的哎。就放在这。齐奥，你很冷吗？当你在跟齐奥讲话的时候，你发现齐奥不见了。等一下，它不是亮的吗？齐奥呢？没有摸，没摸。我没摸啊！他摸的是你的剑我，刚刚不是跟他牵吗？不是他后来被结了吗？就我牵着药光说，嘿，怎么变滑滑的？齐奥嘞，齐奥，我刚刚想说你手空着就换我了。齐奥的药罐他刚刚有进来吧？怎么办？我要去找他。所以你就直接往前了。啊，这还真是糟糕啊！不能跑干嘛？当瑞斯好紧张哦。你往前靠近，尝试找一些齐奥的身影的时候，岩床后面突然窜出了一个黑影，伴随着失真的咆哮，这个黑影呢跳上了岩床，挡在罗盘前。你看到这个黑影呢，矮矮的，他戴着一个用纸板画的歪歪扭扭的利维坦面具，手里挥舞着一个涂红的木棒，像是三叉戟一样，站在高处，居高临下，然后压低声音大喊：“愚蠢的水手们，你们以为凭着勇气就能通过无尽之海吗？吾乃深海之霸主，吞没希望的梦魇利维坦！哈哈哈！任务失败，你们永远别想拿到我的秘宝！”这个齐奥的部分，跟齐奥牵手手。我觉得刘若没有参加这局，好可惜哦。有点可惜。对，这集完全是很适合他哎，他大屁孩跟小屁孩。抱歉了，长大演的太烂了。不是哦，刘若自己怎么想，我没办法揣测啊。对啊，我觉得我有点担心药罐，怎么他被落掉了。一直大家都忘记他哎。我是真的没有想到是齐奥当那个耶。你没想到吗？完全没有想到哎。我很期待战斗哎。我想说我们什么都没有的环卫肃杀战斗哎，好兴奋哦。然后而且大家没长休，要累死了。对啊，累到半死。然后说哇这样打好啊，反正我没有法术没问题，好啊。对啊，没想到是这么可爱的。对啊，露出一苦笑哎。对就沿路上没有怪物，真的是为什么这样子？那到最后才知道，原来是齐奥搞的鬼。对啊，蛮喜欢这个故事的。嘿嘿，想知道这群晚熟但镜头背后的秘密吗？冒险需要粮草，现在就加入下面的链接订阅 Patreon， 不仅能解锁完整版影片、教唆秘辛，玩家后谈，还能进入我们专属地系社群，跟我们一起讨论剧情哦。我们的冒险有你才能继续下去。现在就加入洛坤爸爸的一员吧！耶，爸爸快来！